大家看，这个就是反复咳嗽的患者肺部 CT 的图像，他的支气管都咳得扩张了，支气管管壁广泛增厚，伴有管腔狭窄，周围有炎性渗出，已经是非常典型的支气管炎的表现了。反复咳嗽呢，可能是感冒、支气管炎、肺炎或者是过敏等因素引起。当出现久咳不止的情况呢，单纯的使用镇咳药是远远不够的，关键在于要对呼吸道进行消炎处理，从根源上解决呼吸系统存在的问题。这个时候呢，可以试试一种菠萝药，复方菠萝蛋白酶肠溶片，它里面的菠萝蛋白酶提取自菠萝中，有着出色的抗炎消肿的功效。它就像一把小剪刀，能够分解浓稠的痰液，让你轻松的把痰咳出来的同时修复呼吸道。此外呢，它还含有猪胆粉，能够清热润肺、止咳平喘，这两种成分强强联合，堪称呼吸道的清洁工，祛痰、止咳、平喘、抗炎一步到位，全方位的清理呼吸道的炎症。重点的是这款药呢不含有麻黄碱、罂粟壳这些可能导致成瘾性和耐药性的成分，不管是慢性支气管炎、喉炎、哮喘患者，还是其他需要长期修复呼吸道系统的人群，都能放心使用，大人小孩都适用，日常可以备上几盒，以备不时之需。当然了，除了用药日常生活中也要多喝温水，稀释痰液，饮食上尽量少吃辛辣刺激的食物。要是咳嗽症状持续加重，一定要及时的前往医院检查，可别耽误了病情。